欢迎您继续锁定东森午安新闻，我是韩佩颖。中午焦点新闻要来关心自称共谍的大陆男子王立强的前老板向新夫妻在台湾被逮，他们在敏感的时间点来台湾做什么，引发了外界猜疑。还有绰号张天珠的一品商拿着价值1500万的天珠面交时惨遭歹徒拿刀抢劫，害张天珠不幸身亡，以及18岁的姐姐在4岁弟弟出门买宵夜却自撞货车，双双身亡。18岁的姐姐是作家黄春明创办的黄大鱼儿童剧团的演员，他精湛的演出也成为了绝响。还有民众到九曲洞旅游，却有宗教团体是丢纸屑，大喊你的罪会随之飞走，让民众看傻了眼，也批评是最坏示范。待会我们有完整报道。一开始先要来关心的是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再一次抛出了 Yes I Do， 原来呢这是因为知名的网络脱口秀伯恩夜夜秀发现了前立委邱毅开记者会让韩国瑜的电话号码曝光，主持人就决定了说要现场打给韩国瑜，想不到呢还是韩国瑜本人亲自接听，让主持人还有现场的观众都非常惊讶。前警察大学教授叶玉兰这一次列入了蓝营不分区的立委名单，因为之前呢曾经力挺香港警方的言论遭到了质疑，在今天他接受了周玉蔻的广播节目专访时也再一次回应，周玉蔻呢不断的追问他要不要道歉，但叶玉兰强调他不是支持香港警方的暴力，而是认为示威者是暴民，都是因为在香港他亲眼见到示威者纵火。好，之前的竞选口号呢是亏基福来跌的林益峰参加了台南市第五选区的立委，他推出了第一支的竞选影片，内容让还蛮多人眼睛为之一亮的，因为在里头呢没有喊竞选的口号，而是采用连续剧的方式来呈现。共谍案的争议延烧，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一大早呢就在脸书上嘲讽说，如果共谍可以拍沙龙照，其他国家的间谍也都可以裸奔了。因为在共谍案的敏感时机点，现在民进党立委呢更严厉，要在这个礼拜要将反渗透法进覆二读，让国民党立委不满，痛批是为了选举操作。印度发生了离奇意外，这一辆轿车在高架桥上转弯的时候失控，直接呢腾空飞起，冲向了地面，砸向了路边的人群，造成了1死6伤的惨剧。跨年倒数计时，今年电音女神谢金燕会唱跨年吗？因为呢有部分的观众反映说，每一年跨年都听谢金燕唱特定的几首歌腻了。曾经谢金燕回应说没有新歌就不唱了，但现在谢金燕又反悔回应说，跨年不听谢金燕怎么叫做跨年。台北一名流动的摊商呢，常年违规却拒缴罚单，积欠了98万，执行署决定要扣摊并且查封商品。台北市木星路上一家邮局昨天25号下午遭人泼汽油泄愤，嫌犯呢因为要领挂号信，不过因为超过了领取的期限，信件已经被退了回去，让这一名嫌犯心生不满。台中市发生了抢天珠的杀人案，而被害人呢是这一名绰号张天珠的一品商，当时他是拿着价值呢有高达了1500万的天珠一品，想不到呢进行面交的时候竟然遭遇了死劫，一开始呢是先被砍成了重伤，然后奄奄一息送医之后竟然宣告不治。而这四名呢砍了张天珠一品商的嫌犯年纪都非常的轻，由于对这个类型的一品呢恐怕是没有辨识价值的能力的，警方不排除背后还有他人指使，正在追查厘清。这一名被砍死的一品商的朋友就表示了说，他拥有的最高价的天珠呢是九眼天珠，一颗天珠就要价要600万元。而遇害的这一名50岁的张姓天珠商，因为在台中呢已经卖了天珠有长达10多年，所以大家都称呼他叫做张天珠。而行家粗估呢，这一批被抢的天珠市价呢大约就多达了1500元，也痛斥歹徒真的很笨，因为天珠的圈子太小了，就算抢走了他手上的天珠，行家一看就知道是赃物，要如何嚣张。宜兰县的东山乡在昨天晚间呢发生了死亡车祸，这是一对姐弟，是18岁的姐姐载着4岁大的弟弟，他们骑机车要去买宵夜咸酥鸡，想不到呢返回家的途中只差了500公尺就到家了，竟然不慎撞上了路边停放的小货车，急救之后姐弟俩双双宣告不治。而其中18岁的姐姐是作家黄春明创办剧团的演员，在剧团里头呢曾经演过非常多的角色，也是剧团的开心果，看似
大好的前程，却遇上了死亡车祸，让团员们听到了消息都非常不舍。新竹有风城之称，风势非常的强劲。而昨天晚间在新竹的宝山乡，有一名男性的骑士呢，当时下班时，新竹吹的风当时是七级的强阵风，接近了轻度台风的风势。突然之间，这名骑士呢骑车的途中就被这个重达有900公斤重的路牌，他当时呢倒了下来，就砸中了这名男骑士，安全帽呢也难以抵挡力道。这名骑士当场是失去了呼吸心跳，尽管警消紧急救援，但是这名骑士还是回天乏术。太鲁阁的美景当前，竟然有宗教团体还乱丢纸屑。花莲的太鲁阁峡谷呢是非常知名的观光景点，想不到却有这么一群来自高雄的宗教团体，20多个人呢在九曲洞这边正在进行宗教的仪式。当时目击的民众说，这一群人呢会不断的把纸屑就往峡谷里头丢，然后主持人呢就会高喊你的罪也会随之飞走，还说垃圾是有机的可以分解，不断的就乱丢纸屑，遭到了其他游客的劝阻之后，这一群宗教团体呢完全就不听，然后来到了另外一旁继续唱他们的圣歌，行径非常夸张。自称是共谍的大陆男子王立强，在澳洲跟美国的主流媒体爆料说，他奉命来到了我们台湾干涉大选，还说中国创新投资公司的执行长向新是大陆情报机关的门面。这一番言论呢引发了国安单位的高度重视。而这么刚好，向新夫妇俩呢24号出境的前一刻，就在台湾被调查局的人员已经拦截了，带回侦讯。检方谕令限制出境出海，目前全案呢要朝国安法的发展组织罪来侦办。好，向新这一对夫妻呢，两个人来看到的是向新本名叫做向念新，他被爆料是中共驻香港的高级特务。而另外一方面呢，他的妻子叫做巩青，他也是公司的替代董事，过去呢还曾经待过了中国国防科技讯息中心。这两个人在台湾，结果现在呢被遭到了调查，他们来台湾做什么，现在也引发了质疑。不过他们在香港的两家公司呢也被起底，就分别就是中国创新投资还有中国趋势公司，看起来呢是做电子跟科技产业的，不过是不是跟官方友好呢？对此财经专家谢金河表示，能够在香港资本市场当中，公司前面呢都冠上了中国两个字，那么绝对就不是一般寻常的企业，跟官方绝对有关。但其实呢，向新还砸了大把的钱在台北的信义区悄悄置产，而据说呢，向新的老婆巩青也非常喜欢台湾的医美技术。一名印尼籍的逃逸移工疑似误吃了不明的菇类之后，身体突然不舒服，隔一天中午被雇主发现他在公寮里头口吐白沫，但雇主却没有叫救护车，而是叫了白牌车送到了医院，驾驶随即离开，这一名移工不治身亡。警方追查到了雇主，到案说明要厘清相关的责任。每过一段时间呢，网络上就会出现了哪一个捷运站最该废除的话题。其实呢，小碧潭捷运站呢已经高票当选过一次，而今年再度呢是不负众望，蝉联了冠军。这是由于呢捷运线的路网呢越来越大，但是呢你可以发现的是，在小碧潭捷运站这边调度的关系，在这边呢搬具的这个时间是比较长，而且呢基本上是一天平均的进站的人次呢只有2000多人次，所以小碧潭捷运站呢经常被说简直是养蚊子。中午最新的即时快报要来关心宜兰罗东文化工厂的地标老董轩被县议员质疑突然凭空消失，被当成了废弃物放在中心文创园区。台东市的铁花路呢是当地民众跟游客夜间游玩的好去处，不过呢有这一名女子在脸书po文说在这边遭到了外籍游客的性骚扰。王姓男子因为4岁的儿子发高烧到40度，赶紧开车要载儿子去看医生，但当时呢是正值下班时间，交通非常的拥塞，正好遇到了巡逻员警，让这一名爸爸呢赶紧请求警方帮忙。高雄市长韩国瑜因为请假拼大选，让议会的总质询呢依旧是围绕着韩国瑜的话题。像上午呢是由民进党籍的议员李乔如就批评韩国瑜落跑，让副市长叶匡时开玩笑说，他如果呢去卖手摇杯的饮料，他会帮忙收钱。不过针对了校园装空调的招商议题，李乔如也质疑教育局为了要配合韩国瑜兑现政见及旧章，而当时呢跟副市长叶匡时唇枪舌战，还一度呢气到了敲桌，扬言要把叶匡时赶出议事厅。
的。如果他去卖养老金，我很愿意帮他一起在旁边在收钱哈。你真的没听错，叶匡时的义气相挺还蛮感人的。可是乔如，我都说了，这是总统无条，伊要去卖手摇冰啊。对嘛，这是一种政治幽默嘛。你帮我搭档来坐这位啊。我们幽默一点好不好？刷刷嘴皮子，叶匡时笑得好开心。李乔如身为民进党团的女战将，当然不会只有这样，继续再出招。我这么专业的职权，你再浪费我的时间吗？我想你的时间成本不会比我的时间成本高。是你拽，你领的薪水多。我告诉你，议员没有领薪水，你去问我们的主席。我想我的时间成本不是，就是因为你没有领薪水高的。就是你要纳税人的钱，议员才要严格监督。帮人民把关，你没有善尽责任。李乔如批叶匡时骄傲，叶匡时也不是被骂假的，两人继续唇枪舌战。我猜你做过交通部长，你的逻辑全高雄市的营养午餐应该统一招标喽。你干嘛跟我讲没有用你营养午餐的部分吗？对，我不要浪费他好吗？看这个工作的性质，就按答复，不要浪费我的时间。你是不是要再拆成384标？你知道吗？执行院，我还没讲完，你不要拿我。教育局来负责，然后由各个学校来负责。我还没有讲完，你不要打我。刚不是问我说，你刚刚尊重议会是不是？林乔如气到敲桌，差点把叶匡时赶出议事厅。实际上，这天有数十位校长列席，关注校园装设冷气空调的案子。议员质询招标案有问题，却只得到官员耍嘴皮子似的答复。不知道这些校长作何感想？东森新闻 SNG 小组，孟嘉荣、张四贤在高雄的采访报道。国民党副总统参选人张善政首创成立副总统竞选办公室，在上午正式成立。而张善政表示呢，主要要分成三支舰队，跟总统候选人韩国瑜分进合击。欧文中提到，香港截至1月19日止，一共发现2537具尸体，就怕外界直接联想到抗争事件，因此火速删掉数据，要大家看影片就好。香港警方围堵了香港理工大学已经超过了9天，而目前呢，死守在校园里头的人数可能已经不到10个人。选举结束之后，有很多的市民到香港理工大学的校外来声援留守的示威者。焦点转回了台湾，来关心在彰化鹿港呢，有人是这么样讨债的。这一名陈姓男子疑似是因为工作上跟人有金钱纠纷，对方竟然请来了校女白琴帮忙讨钱。晚上呢，这一名穿着白衣素服的女子就站在电子花车上唱哭调，呼喊名字来讨债。附近有民众呢是听到被吓到了，还有人抛上了网路说这是讨债的放大招。今年5月发生在屏东潮州的出租套房纵火案，有一名身葬男子被烧死，而警方查出死者母亲的男朋友因为不满意分手放火，一审呢被判无期徒刑。好，要来看到的这一位呢，是涉嫌共谍案的这一个王立强的前老板向兴。早在2年前就曾经来台湾投资，因为投审会证实曾经有接到过这一家中国创投公司的申请案，不过是因为国安的问题没有核准。而另外一位呢，是台大的教授高成炎也爆料，向兴在2年前就想投资他所经营的地热公司，而其中牵线的朋友是前立委邱章的弟弟，资金转介呢，则是找上了知名的律师陈长文。自称在香港、台湾跟澳洲从事了渗透跟绑架的中国间谍王立强，在被澳洲的媒体大肆报道之前，他曾经呢在10月份跟澳洲的情报局投递了重要资料，但没有得到正面的回应。随后呢转向澳洲的媒体，并且由第9频道的雪梨城区报跟世纪报3家的媒体联手来进行调查的新闻报道。港星李若彤24年前演出了《神雕侠侣》，空灵的气质被观众票选为是最美的小龙女。而当时李若彤跟古天乐在戏里头非常的恩爱，观众还以为他们真的会变成情侣。事隔多年之后，李若彤接受了访问，说在戏里头小龙女当然喜欢杨过，但拍完戏之后就必须要走出那一个角色。而另外一位呢，也依旧非常美丽的港星是邱淑贞，她18岁的女儿沈月登上了香港的时尚杂志的封面，遗传了妈妈的绝世美貌。